祖师爷陪玩东北富婆发现破绽，差点就有去无回了，真的是太刺激。一次直播时，土狗正与东北富婆坐在车里幽会，忽然想起一件事儿。我没手穿袜子，我给你穿。这会不会不好啊？没事啊。你有老公吗？你问这干嘛？你问的太多了。这司机行为举止有点奇怪呀。此时的土狗还没意识到问题，还想去自己车上给司机大哥拿点药，以为是自己的脚把大哥给熏的呢。这个咳嗽我紧张去。你别咳嗽了行吗？没事哥，你要咳的话，你要不哥给你门开一下。你要干嘛？不是我车里有那个止咳糖浆，我给哥拿一点。不用，没事，小钱。不用，你就在这待着得了，你管他干什么呀？我老板不让我开，我不能开。哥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是不是因为我脱鞋了，你那个呛着你了呀？你要不去那个下面站站，那么也不外面空气好一点呢？听我老板的。要不你下去待5分钟再上来。好的，老板。终于是把这个大电灯泡给赶下去了呀！但大哥下车前这咳嗽真是耐人寻味呀。两人终于独处了，富婆主动出击。那他随地尿尿去了。你不用管他，你管他干嘛？这个害羞吗？我抱一下。亲一下也行。你可早就这样子，早把土狗给乐的哟，从死气沉沉变成了个活泼开朗的话痨。我不是喜欢你的钱，知道吧？我是觉得就是说，我就喜欢，我看你那个朋友圈，就是男人都不喜欢欧美范的女人了，我就喜欢欧美范的女人。而且我觉得欧美范的女人啊，她就是说，不管是身材比例啊，还是说她整体的气质啊，给人感觉是很精神，就很有那种女人的味道。真没老公吗？肯定没有啊。富婆回答犹豫了，土狗心头一紧，但也没多想，更加的变本加厉，竟让东北富婆帮他穿袜子。你穿不上啊，姐。我给你穿。那不太好吧？不是姐，关键主要是这个逼在我的不好发挥，知道吧？好了吗？好了，你不用推，我自己会放下来的。你看你笑了。土狗是真有一套啊，把高冷的御姐富婆都给整乐了。但没过多久，土狗就知道后悔了。老规矩，我们敬请期待下集。